女性白衣天使咳嗽2个月便晚期肺癌。这是一位41岁女性产科医生，从不吸烟，在她手中接生了无数宝宝，迎接了无数新生命。这样一位白衣天使，却在今年初开始咳嗽不止，治疗后咳嗽没有好转，还越来越重，并且出现气喘。做了胸片提示肺部占位，再做了胸部 CT， 迎来更大的噩耗，考虑至晚期肺癌。昨天确诊了右肺晚期鳞癌，令人欲哭无泪。最遗憾的是，他就在医院工作。去年3月30日，医院体检做胸片都没发现问题，为什么会这样？答案不得而知。但肺癌的高发病率一定要引起我们足够的警惕。亚洲人中不吸烟人群，女性人群肺癌的发病率高于白种人。对于40岁以上的人群，建议每年做个胸部克拉体检，尤其是吸烟的人更要注意。